我天边最美的云彩。别人唱歌是要钱，你唱歌是要命啊！长得挺好看的，唱歌怎么那么难听啊？有人长得好看就行。这个黄辣椒、青辣椒、红辣椒，今天都吃辣椒，哪个是哪个？就你了。怎么是生姜啊？让你看看什么才是实力。哇，这么大个虾没见过吧？啊，真香！哎呀。